秋天到了，又到了套路小猫咪的季节。走你！我们这个家绝不允许猫窝这种破坏感情的东西存在。发现我没有挪开腿的意思，生气地爬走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来了呀，宝贝。哟，好可怜哦。一屁股挤了上来。走你。又贴了上来。没空子好冒犯了，过来吧小可怜。那给你腾个地儿。委屈巴巴的竟然只站了个脚。嗯，真可怜哟，只能爬这么一点点，上来吧。喂。